你好，欢迎收看《新闻面对面》，我是谢仲。来，一开始为你介绍今天要请到的特别来宾，左边第一位，民进党发言人吴峥。五哥好，大家好。资深媒体人陈敏凤。大家好。资深媒体人康仁俊。大家好。右边为你邀请到立法委员岳元之。大家好。桃园市议员备少将岳佩成将军。大家好。资深媒体人邵浩之。大家好。好，那对民众党来讲的话，那现在是不是也算一个多事之秋？对黄国昌主席，从昨天当然到今天，你看到周刊，那当然《今周刊》从昨天开始又在讲，包括讲到凯斯国际，对，那李怡娟到底在里面到底扮演什么一些角色？但对他们来讲的话，现在恐怕整个政党未来的发展，尤其像初选这一块，恐怕现在是要气势尽快解决的一件事情。从6一发了要退党，然后接下来呢一连串一些风波到现在看起来完蛋人卷。是，如果真的讲的话，好，今天民进党直接先宣布他们征召筹委会选宜兰。对，然后讲说征召的同时，也打了电话给国民党，说我们要征召，大家当然还是有一个协调空间。那还有征召陈婉慧，陈婉慧也是上一次要选宜兰的嘛，他在宜兰上次2022也有选，立委跟县长都要选嘛。那你这样的话，李友仪这件事情你搞到小草总是有人帮李友仪讲话，讲话的人也会被大家讲说，哦，你现在是不是青鸟？不是，现在是青鸟满天飞啊。我应该这样讲啊，就是民众党征召陈婉慧的这件事情是本来就在意料之内。因为陈婉慧她其实从上次选立委跟县长完之后，她就一直在宜兰。是，那她平常在这个跑跟耕耘里面哦，其实我觉得地方都知道。所以她今天正式征召的这件事情，我认为是在政党里面完全正常。为什么？你即使蓝白要合作，你总要有人选出来才有得谈嘛。我先出来，大家才能 PK 嘛，才有得比嘛。就是说今天因为宜兰这边现在看起来，他那个议长也表态嘛，说他愿意，他想要选嘛。所以当有人选出来，有协调的空间。这让我不由得去想到黄国昌的角色，因为黄国昌之前一直在喊说他要选新北，你有被民众党征召吗？民众党有提名你吗？没有吧？那你陈婉慧他当然可以大可以喊，所以如果就政党要合作，老实讲，就算要合作，人选出来，这是一个正常的现象。黄国昌过去被质疑的不正常的原因就在于是你也不是人选，他自己都说他要争取代表民众党去参选，但你都没有出来，一直要国民党跟你谈，那就是一个空谈啊。所以我认为对于宜兰这个，其实我反而觉得是乐观比较看待。因为大家就开始比嘛，你真的要比，那你的民调总有一个具体的2个人一个对手哦，大家可以互相去做比较。同样的，如果你以陈婉慧这个角度来看，你看要点出来一个点，就是陈婉慧一直在宜兰耕耘，是他从2022选，你说县长跟立委都他选嘛，所以他也一直在宜兰耕耘。李友仪也是啊，他不是一直在三路也是这样吗？好，这就是另外一个问题。对啊。就是一直到这个礼拜，大家才知道原来李友仪有一个身份叫做民众党的发言人。然后这1年多的时间，从来没有看到李友仪用发言人的身份说我是党的事情。然后大家，你知道李友仪有个记者群组，你知道吗？这个群组这1年多来，没有人问他那个民众党的事情，因为民众党要发言，有一个党团主任会出来发言，他也不是发言人。然后民众党每个人都在发言，从没有想到有个发言人的角色叫做李友仪。好。你刚刚提到说李友仪这一段时间在三重，我其实这几个月我在偶尔啦，我也不能讲常常啊，我都会问一下李友仪，因为我们就约他上节目嘛啊，那他每次都很客气的说，仁俊哥，因为我这个有党发言人的身份，然后所以我如果要上节目的话，我必须要得到党这边的同意。当然，他尽本分尽到这样，我觉得外界在观看其实是党的那个角色。当然，今天重点不是在李友仪这一个人，对，而是他的党怎么去处理跟面对嘛。包含到黄国昌，哇，很认真的出来回应说，我们没有对他冷暴力啊。他说我这个事情我是听周瑜修说的，我也请周瑜修去了解，不是你自己黄国昌去跟他了解一下会怎样。你有空带着你那几个女性的你属意的参选人，你有空陪着这些人，你没空问一下这个发言人，好歹是个党发言人嘛。好，那您刚刚特别提到。现在看起来网络上有一些这个回应啊，而且在民众党的这个所谓的群组里面啊，当然我相信可能有些民众党人会讲说什么，这搞不好是反串的，他们来乱的，来见缝插针，谁知道他们是不是民众党？没关系，你们就自己想去自嗨自爽啊，自己去做解释。但你可以看得到，有人表达就是说，没有处理好李友仪的事件，会让人家从失望变成冷感。再来还有提到说什么制度看起来很奇怪。就是说你所谓有这个制度，我觉得也 OK 啊。但是当大家看到黄国昌跟他的那个子弟兵
大喇喇的在一个大的这个路口里面，台湾民众党挂在这边，这一面有黄国昌跟他的子弟，这一面有黄国昌跟他的子弟。你告诉我说，这个对李友仪来说，他看到什么感想？对大家来讲，会不会觉得这一个人已经是代表民众党参选？你一直说初选都还没有开始，那没有开始，对很多人来讲，他是不是已经代表结束了哦？所以你可以看到这里面还有一个，千万国聪别走回老路啊！哦，那我也必须讲，会讲国聪大概不是真的黄国昌的粉啊！哦，那有人会讲他国聪呢，对不对？好，这样记得我们当时都是为了民众党好才批评民众党啊，没办法啊，最后就只好成为青鸟，民众党自己玩火，然后还有人写说我们一起当青鸟啊。那我其实觉得刚刚主持人讲那个真的是大家在观看，就是说。李友仪要退党，或者李友仪表达，事实上这是他个人的想法。可是当党面对到外界的质疑，甚至党内有些声音的时候，他们选择是用更冷的方式来处理，甚至不断的表达，就是说，哦，我们其实不会去独厚任何人，但如果形塑出来的感觉不是这样，我就讲嘛。黄国昌的地址一字排开，各个什么分区的主任有一个最大的特色是什么？你知道吗？胸前的背心除了写他的名字之外，另外一边写的都是黄国昌。哪一个党的发言人会这样写？我就问，吴峥也是党的发言人嘛？他如果穿着背心，他会这边写说我是吴峥，上面还写个赖清德。这是在引述跟在黄国昌的所有的他站台的那些人，所有人都是这样一字排开，全部白色旁边黄国昌。你跟我讲说这个就是画面这个，对不对？大家都要强调他是黄国昌的团队，有需要做到这样吗？所以我认为对于民众党来讲，或许是他茶壶里面的啦，我们也不是民众党人啦。我今天其实老实讲，有些人觉得说我昨天很生气，说替李友仪讲那些话，我甚至公开讲说李友仪，我觉得你就是个傻子，哦，你也不去跟人家争，不去跟人家吵，还有人跟我讲，人家跟你干嘛那么激动？那是他们家自己的时候，我说我知道。我是替李友仪觉得不舍啦。今天四叉猫跳出来啊，四叉猫说，民众党要告诉大家讲说公平公开吗？黄国昌讲公平公开啊，他就提到了一个啊，2024年民众党的第11届不分区立委的选举提名，当时不是要 i-voting 吗？不是要让大家这个海选吗？不是要介绍吗？这里面有提到一个。如果不是本党党员，应该在2023年8月31号之前完成入党程序并取得党员资格，你才有办法进入到被人家讨论的这个范围里面。四叉猫质疑啊，你黄国昌你几月入党的？你11月才入党啊，你一样稳坐不分区第1名，而且是你跟你阿北之间。你们两个谈好，黄国昌还很骄傲的出来讲说，我跟阿北有谈过哦，我说我不管党务哦，你们不要叫我来管哦，对重大事务我不要介入哦，我就专心做一个立法委员，这是你黄国昌公开讲过了，现在被质疑你的入党时间跟你的所谓的公开透明的入党资格的时间点根本不一样，那凭什么你可以占这个位置哦？但我觉得对黄国昌来讲，他根本不会在乎这件事情，为什么？他现在已经是个党主席了，他们想怎么做？你外人能够怎么办？连他党员都说不了话了啦。现在不是单纯讨论你有一个事情，也不单纯一个民众党的事情，毕竟是国内第3大政党，而且蓝白之间的合作，在未来看起来，在选战2022、2028是不是都会一路这样往下走？对国内政治的发展，所以你势必会要关注到这一段。我们这里面，吴峥，你算是跟黄国昌算最熟的吧？相对你们而言，对吧？一定是嘛，对不对？确实。OK， 好。那你自己看到这，有很多人会把当时在实力的时候有一些过程，然后包括提名的，包括跟这一次有既视感的那种感觉，有很多人拿出来讨论。你自己看呢？你自己看这个过程呢？我是看最近新闻在讨论，因为例如说有这个时代力量的这个前秘书长，他有讲说，以前可能上一次2022年在选的时候啦，哇，候选人去给王婉瑜点个赞啊，什么黄国昌都会拿出来审查啊，都会觉得有意见啦。那我是看很多人觉得说，看到这个新闻很惊讶，我看到你们很惊讶，我也很惊讶。为什么？因为我想说，哎呦。所以原来大家都不知道黄国昌就是这样的人嘛？大家就不知道黄国昌就是这个个性。对，就是因为我们对于我们这种跟他共事过的人来说，其实就觉得完全没有意外感啊，非常的熟悉。我这样讲了，黄国昌这个人信条可以用一句话来去囊括，他待人处事跟管理组织，他的一个思想就是忠诚不绝对，绝对不忠诚。也就是他对他身边的人的这个不同意见的容忍度是非常非常低的，所以你可以观察黄国昌，不管是他办公室的幕僚，他带出来的候选人都是非常非常听话，没什么个人声量。因为对黄国昌来说，这些就是执行他意志的旗帜嘛。
所以我觉得你这个是一个蛮特别的事情，因为包含即便你拿民众党前任主席柯文哲来对比，都会看到很明显的差别。柯文哲他的管理哲学是说大鸣大放嘛，我知道我下面的人啊，有人觉得要往左，有人觉得要往右，啊你们就吵嘛，你们就互干嘛，你们打一架，我也不在意让大家知道我们里面有谁意见不一样，反正你们最后谁打赢了强的，那我就用你嘛，对不对？但是黄国昌，你在黄国昌管理团队看不到这种事情，他就是所有人就是黄国昌的意见，所有人就是买位这样。所以，例如说，我讲个例子啊，就是像2018那次要选市议员的时候，其实那时候有那时候因为本来很多有参加过太阳花学运的年轻人也要出来选了嘛，那就有人跟黄国昌以前也是都是运动中也合作，是旧识啊，那时候也想要批实力出来选，那个时候就也跟他们有一些互动嘛。那时候是这个人是想要选台北市的议员，就黄国昌系统。就特别找人跟他小雨答应，不要去，不要，因为当那时候台北市党部主委时代力量是 Freddie 在操盘，所以他们黄国昌系统觉得说，你如果去了台北市参选，你就变成 Freddie 的人，那从此以后呢，你就不是我们黄国昌的人，那我们就形同陌路了，就处个楚河汉界两边了，天涯永隔了。所以你会就其实现在我后来发现说，其实好像。其实国民党、民众党、民进党也不会这个样子，因为你说我的子弟兵，我当然希望开枝散叶啊，我希望他到处发展啊，发展很好，那表示我这个系统也扩大嘛。可对黄国昌来说，只要你不是直接在我下面百分百听我的事情，那你就不是我的人，那你不是我的人就没什么好讲。所以我觉得这是他一直以来的行为模式啦。我举个例子让大家感受一下，就是说黄国昌这个人，我刚刚讲他第一个特色是说他对不同意见的容忍值非常低。那他第二个特色就是，他其实也不擅长面对面处理不同意见。就他其实会在我私下的场合，刚公开上他要当战神嘛，他就咆哮这样。可是私下其实他会回避这种冲突。在我私下的场合，刚公开上他要当战神嘛，他就咆哮这样。可是私下其实他会回避这种冲突。我觉得一部分是他不知道怎么处理，一部分他觉得这种事情很耗人。例如说，其实那个太阳花学运的时候啊，就是那20几天，我们晚上都会开会嘛，学生要跟这个场外有很多社运团体，晚上会开会。然后那次会上，因为有大概20-30个人嘛，就是会固定大家都会一起来讨论说运动要怎么走啊，要不要跟马英九叫板啊，干嘛。那因为人很多嘛，意见就不一样。然后黄国昌在会上，有时候人家也会觉得说，你今天讲的话是不太好，你这个我们接下来要怎么做？可是他很少发表意见，他就是这样，就闭目养神，默默的听。然后他也不会，人家的意见跟他不一样，他也不会直接跟人家反驳或沟通。但是他会什么？他会等中场休息的时候，有人会出去呼吸嘛，要抽烟出去呼吸的时候，他就会把那个林非凡、陈伟霆拉过来说：“伟霆哦，接下来这个事情。”你们应该怎样然后中场休息完，然后回来，那可能例如说林非凡或陈伟霆，他就会讲说我觉得我们接下来应该怎么做，就是说他会回避到直接跟人家他会透过别人，对，他会找一个他的代理人，然后去让代理人表达他的意见，但他自己不想要直接跟人家针锋相对，或者说扛那个责任，或者说去做说服这个动作。所以这个模式后来到了时代力量后，其实也延续，就是你可以看到他在时代力量后来他也不当党主席，可是他号召他的支持者去选一些决策委员，也就是类似中常委这样的人出来，然后这些人可能就是一些学生或者一些其实没有特别有公众知名度人，可是他就得到黄国昌背书，然后成为决策委员。然后这些决策委员呢，其实他也没什么个人意见，他就里面在开会的时候呢，然后大家跟人讲说我们例如说要不要跟柯文哲合作，还是要表态不支持，如何这种重大议题的时候，这些人现场也没什么意见，可他就会说我们要再回去想一下，或者说开会开到一半说等一等出去打电话。那其实就是回去请示黄国昌的意见，然后黄国昌有个说法，他们就回来说我们觉得应该要怎样。所以你知道为什么那时候后来林长佐跟洪慈庸退党？因为就觉得说，你这个党已经失去功能，失去变一言堂的感觉吗？对，也就是不是就是说，党内本来有矛盾正常嘛，意见不同正常嘛。可是你黄国昌明明你对党也有影响力，然后你也在参与，可是你又用这种挑代理人然后遥控的方式，不直接来这边跟大家沟通。那第一个是沟通变得非常的没有效率嘛，你可以想象一个会开一开，那他现场的人也没办法做决定，然后就可能我要，其实你也知道他说下次再这个回去想一想，下次再讨论，其实就要回去问黄国昌的意见嘛，那就
内部沟通变得很没有效率，而且你就知道说，其实任何重大矛盾没有办法在这个党的或者这个组织的内部来处理，所以到了最后，其实林昶佐跟洪慈庸也觉得没意思，然后算了，他们就退出了嘛。所以当然这是过去时代力量内部的状况了。那我不知道民众党现在具体说这些茶壶风暴细节怎样，但我很可以想象，我觉得应该相去不远了，因为黄国昌参与时代力量的时候也已经，你有看到过去时代力量好了，时代力量毕竟辉煌过一阵，是。那当然，那最近的状况不如以前的。你有看到民众党在走向时代力量那条老路吗？我觉得我看到整个是 déjà vu 的感觉，因为包含最近看到那个朱慧荣退党了嘛，李友仪也退党了嘛，那其实我看到我就觉得这个是一个很熟悉的场景所以我直观的感受就是，我认为李友仪跟朱慧荣都不会是就不会只有他们第一个、第二个，后面陆续还会有更多因为黄国昌做法就是你要么是完全服从他的意见。要么呢，他就把你隔绝，他就把你冷处理，那你最后你自己受不了，自己退出，他就说尊重那是他的意见我们祝福，大概就这个样子。所以我觉得民众党以黄国昌来操盘的话，要在2026你说处理很多选举这种调和顶赖人的事情，我觉得那可能是事倍功半的。可是现在看起来，将军这件事情有人延伸出来是，就是小草跟葱之间，葱草终须一战吗？讲白一点。就是柯文哲系统跟黄国昌系统已经产生内部像这样一些矛盾，而且台面化吗？我觉得柯文哲的系统根本没有动，到现在为止根本没有动，因为柯文哲现在比较关心的是他的官司问题，对，他要结辩嘛，对，他的官司问题，他的官司如果判完之后对他是有利的，他的系统才会动。那你说柯文哲系统在不在？当然在，李友仪属于谁的系统？不用讲，蔡壁如、柯文哲。那其实蔡壁如到目前为止，虽然很多人觉得他好像跟柯文哲翻脸了，其实没有了，他们两个还是真正一个系统。从柯文哲被羁押1年到现在为止，蔡壁如没有对柯文哲口出恶言过，从来没有，反而对黄国昌有很多的说鼓励吧，或是勉励吧，或是不谅解很多。对，那表示葱跟草是不一样的。就是即使要让草变成葱，种再多年，浇再多水，草还是草，没有办法变成葱。那我讲到李友仪的这个状况就是大家对黄国昌一个对于初选有没有公开透明、公平无特权产生了很大的怀疑。为什么？就有嘛，就是有。李友仪在三重芦洲说他拿了8万多票，但是我讲他选议员不见得会这么好。因为大家知道三重芦洲这个地方，三芦地方9席吧，总共9席，绿的或者泛绿的占了6席，非绿的3席，这3席里面有2席是国民党，1席是无党籍的。那你认为李友仪要打败哪一个？要打败哪一个才可以出来？你要打败2个国民党的吗？这国民党以我对国民党的议员的认识，打死不会让，绝对是选到浊水溪翻白肚才会不选，因为他们有先人优先的这个规定嘛。我看到在这里，为什么不选？那你说，那当时为什么李友仪拿这么高的票呢？因为非绿的支持他嘛，所以他可以拿到8万多票嘛。那如果你除以3，你可能2万票都不见得拿得到，因为那3个人不会让，现任的绝对不会让。这3个人，而且都不是菜鸟议员都当了蛮久的所以我讲，李友仪即使在三重芦洲用民众党，就是已经整合好了，就是黄国昌全部整合好，让李友仪继续选下去，那个当选的几率不能说没有，但是没有那么乐观。那如果您这样讲的话，那他现在那个假设他的那个子弟兵就姓周的子弟兵如果要下去的话。那不就因为经过这一段搞，那不是胜算就更低了？我只能说几率选战怎么会把胜算搞到越来越低呢？几率比李友仪还要低。李友仪就大概是我至少说50%以上会当选了，至少1半以上的机会会当选。那如果这个李友仪事件在三重芦洲这么一发酵以后，那么周小云可能连不要说50%，可能3到4成都不到。就是打个知名度而已，当选几率很低。所以，一个政党的主席，你在地方的这个选举，就是一定要在每个议会砸下个政团3席，你至少要3席以上。然后，如果你已经有了3席，就是扩增到6席或者8席。将军，我们这样讲，一般他当然民众党不算新兴政党，可是比其他民进党啦或国民党还算新的政党。新的政党发展的那个过程，还记不记得那时候柯文哲那时候也曾经被大家批评过一件，就他到每个地方去想要找，因为很多新兴政党是说在地方上想要靠我这个地方想要挂我大旗的，只要你有点实力的，
我基本上都愿意。所以那时候不是有讨论过说，有一些可能他的背景上面或他的资历上面，荣获有一些被大家讨论或争议的，他也觉得这个人只要你有实力，当然能够扩展我实力有愿意用。当然，这次是倒过来，李友仪明明他有实力有这些了，他也没有什么好争议性的这些。那我如果是政党主席，那我就直接让你在地方打下一席，他就是挂我政党大旗，不是吗？这就是为什么会是这样倒过来操作？这就是以政党为核心，还是要以自己的力量为核心的两种选择。因为自始至终，我相信黄国昌心里也很明白，台湾民众党是柯文哲的，到现在为止都还是，不然陈佩琪不会说谢谢黄国昌主席在这段时间帮我们看好民众党，否则民众党不会交回来了吗？本来就是他的嘛。本来就借你用而已啊！如果柯文哲不被羁押，什么时候轮到黄国昌当主席啊？就是借你用，赏味期到了要还我。那所以说这个状况，黄国昌知不知道？黄国昌比谁都清楚。台湾民众党，我只是代为保管，我只要主席一到，或者是2026选得不好，我一定会逼宫，我一定下台，柯文哲一定上来。那么柯文哲现在呢，我就说柯文哲还没有出手。柯文哲2月份以后，或者是他这个官司第一阶段告一个段落以后，我相信柯文哲一定会出手。柯文哲出手的方式就跟黄国昌截然不同，这是两种布局方式。柯文哲在2022年，其实他们的政党刚成立没多久，他在全台湾各地就已经开始这样做了。就是我看到你国民党被边缘出来的人，还蛮有力量的。我希望你用我民众党的招牌来选。那选上以后，我们就好好合作。那选不上呢，那大家就好聚好散。当时2022柯文哲是这样子的。我们选区包含我们都被找过 ，OK， 我们都被找过，对，因为他觉得，你可能会当选，那就不用白不用。为什么没有答应？那因为无党籍就会选上，何必入民众党？对，我的想法是这样子了。对，那可是柯文哲的想法一直没有变哦，就是说我要在地方找到有力量，甚至有实力，曾经拿过多少票做保障的。李友仪就是啊，而且李友仪是经过了总统大选、立委选举考验出来的人呢。所以黄国昌不用他，我想了半天。只有一个可能，不是说黄国昌对这个子弟兵周小云有多么的照顾，不是，他要把这个政党变成我的政党，他要利用这次选举把它变成我的政党，趁柯文哲还没有回过神来回来掌权的时候，要变成黄国昌的政党。可是看来黄国昌这第一步棋就下得很烂，就下得很烂。你怎么会挑三卢来做呢？三卢李友仪已经打下来过了，像台中蔡壁如也打下来过，他拿了7万多嘛。李友拿了8万多，你怎么样也不要拿已经有战功的人这个地方来打，但只有一个可能，就是我先把最难搞的搞定，后面的区域我都好搞了，如果连李友仪这件事情都能够船过水无痕，把它压平压下去了以后，那以后其他没有战功的区，我摆谁就谁啦，那这个时候民众党就变成黄国昌的形状，那但是呢，大家认为草会认同吗？草会顺从？不会的，现在很多的小草开始怀念柯文哲，还是柯 P 好？柯 P 至少是为了这个党。OK， 黄国昌看来是为了自己，因为这个大家看得很清楚嘛。你是为党还是为自己？黄国昌从接着党主席开始，他有哪一件事是为了民众党？嘴巴都说为民众党，事实上都是推自己的4大金钗，现在已经5大金钗了。5大金钗，我自己的人先站到定位，我自己的人先打出知名度来讲，我才有力量。否则我扶植再多，即使选上了，还是柯文哲的人啊。现在已经5大金钗了，5大金钗，我自己的人先站到定位，我自己的人先打出知名度来讲，我才有力量。否则我扶植再多，即使选上了，还是柯文哲的人啊。如果照刚刚将军这样分析，明凤，你同意黄国昌这些布局或操作是为了自己，不是为了民众党吗？可是他毕竟是民众党主席啊，你看着民调，然后这些数字，你看着这样大家媒体上所有这样的讨论，好了，你抢到了声量，所有人都在讨论这件事情，但这个讨论对你政党发展是有利的吗？他本来就是为自己啊，他在那个时代力量的时候就是这样啊。他跟林长佐那些人不是这样子吗？就在党内搞斗争啊，先把对方贴一个标签，然后就开始好像正经八百的有正当性的脱离他们啊。他现在做的就是这件事情啊。我跟你讲，三卢这件事情是
很不常态的，因为你除非真的党内有非常大的派系斗争，否则你这种沙漠地区，他好不容易开拓一个很好的成绩，没有任何理由不提名他，然后你找一个金门人来取代这里，这不是很好笑吗？民众党的未来来筹划来讲，他都不应该这样子布局。但是明凤，如果你这样讲，刚刚大家讲陈婉慧宜兰的。宜兰又正常啦，正常，因为陈婉慧跟麦玉珍在台中喊着要选，结果他们也不让他选，我也不知道到底。没有，所以一切标准就是跟我黄国昌好不好嘛？陈婉慧跟黄国昌很好啊。陈婉慧刚当上，我看上一次他有一次当立委，对啊，那时候不是报了他们那个行政院发言人前任的发言人，就是那个卫福部那个。你们那个陈宗彦嘛，陈宗彦的事情就是也不是黄国昌跟来的吗？可是那个料是陈婉慧报的，所以他们两个交情是在党内认为他们两个是很好的，所以陈婉慧的这个所谓提名会很正常，因为他跟黄国昌是好的。那麦玉珍就不好啦，麦玉珍就是要去选议员，可是所以麦玉珍我自己就宣布我要选市长，我当过立委，你还叫我选议员，然后江河树。也是说，麦玉珍，你为什么要突然来这个唱？对啊，然后大家讲好了，干嘛这样子？所以这个党就是莫名其妙，然后党主席提了名，然后是干嘛，都是依照自己个人的喜好，然后呢宣布自己也有宣布，宣布完之后要把预定好的这个位置要去选，又不听从党的安排，那你也不循党内管道去申诉。然后就说我要选，所以我猜啊，像这种不是黄国昌自己人的安排，其实都是有点这个在这个要位置，就说我心里很不忍，你为什么给谁那么好的位置啊？那四个还是5个女生，那你就对他们特好。那我麦玉珍堂堂也跟你同事了2年啊，你叫我去选个议员，然后我立委我当过2年立委，你叫我去选市议员。那你不是很奇怪吗？可是我觉得麦玉珍连市议员都选都很奇怪。那我不晓得他应该要选什么啦。那因为他也不对台中也不了解啊，然后对台湾也不了解啊，然后偷卖火龙果的偷运火龙果的种子，这种前科到底是不是可以选举，我也不知道啊。但敏凤，黄国昌这样不会把自己的政治路越走越？他就是一个狭窄的，他永远看不到别人，所以柯文哲才要回来啊。因为我就在这里就讲了，柯文哲很怕这个黄国昌把民众党关灯啦，跟那个柯文哲一样嘛。然后他就送郑丽文那个灯，对不对？一个电灯泡，然后就让郑丽文就把他灯关掉了。所以就很怕说郑丽文跟他联手起来，就把民众党也关灯了啊。所以我觉得这个黄国昌，你依照他过去这些日子曝光的做法，他就是一个没有政治这个愿景的人啊。然后这个整个他没有想到说这个民众党未来要怎么样发展。那其实我觉得这样也好啦，那个柯文哲就可以顺理成章的回来了。那搞不好他就是一番的苦心，想要把自己做得很烂，然后让那个柯文哲大家凸显柯文哲很好，所以让柯文哲就顺利回来。伟大，对，这是用心良苦。我只能这样理解，否则这种行为怪异的政治人物，我也不晓得是为什么。原之你自己虽然蓝白之间要合作，但是你们在合作的过程看到白银这一次的这些事情，你也在政坛也选过这么多次，你觉得这是常态的一个发展，或者对民众党未来的发展？因为毕竟要跟你们合作，这是一个好的一个发展嘛？甚或媒体上有在讲说，李有宜会不会这样子以后会投靠蓝营或什么？有这样讯息吗？我先讲李有宜啦，其实李有宜我是不知道他在民众党遇到什么问题啦，但是他台面上的理由，至少我觉得大家都有台阶下嘛。第一个就是读博士，对，读博士啊，要退党。这也是个台阶，我不知道他为什么要退党啊。至少他讲出来的理由要退党。就是说我感觉李有宜没有想要撕破脸嘛。对，当然没有想撕破脸嘛，所以他没有想要骂谁嘛，没有骂谁，不公啊，什么都没有嘛。因为有些人退党都会屌2句啊，他至少是没有啦，就是用了一个理由说读书也不错，至少让大家知道说未来他有可能是个博士，也很好啦，然后就算是有风度。但他到底遇到什么，我们是外人，我们真的不了解。可是跟我们国民党比较有关的是，我看到民众党
什么高层在分析啊，说李友仪这样做叫做精妙的一手。他讲说，因为李友仪呢是横跨蓝白，然后他待过国民党，他那次是蓝白，他曾经待过国民党，而且那次三卢立委选战是蓝白示范区嘛，国民党礼让，对，所以国民党也有支持他，对，然后再来就是那个。所以呢，他假设呢，他退党之后呢，就有机会，然后蓝的也拿得到，绿的也拿得到啊，就有白的也拿得到，蓝的拿到，白的也拿得到，所以这个绝妙的一手。但问题这件事情的前提是什么？前提是国民党要征召他，或者国民党提名他才有可能嘛。如果他用无党籍参选的话，那机会就更小。有啊，所以那个民众党高层他认为可能是国民党会跟李友仪接触，然后叫李友仪来选。但这个跟事实完全不符啦，因为我跟大家讲，三重泸州，因为我以前做过新北市议员，我很熟啊。那个国民党上一次提4席，现在民进党是6席啊，国民党上次提4席，那还有一个无党嘛，还有国党以前做过泸州市长，他本身票源非常稳，4席有2个没上，但都是高票落选，所以这一次国民党就保守提名啊，提3席而已啊，那提3席，除了现任2个之外，有一个是以前的议员的儿子啊。已经确定要选了，所以怎么可能还找一个李友仪来？这个完全是不符事实现状，所以我是不知道那个民众党高层是怎么分析出这个局势出来。所以黄国昌是为了你们，所以不提李友仪的吗？没，李友仪跟对嘛，就是礼让蓝营，对啊。可是要提那个周什么的，周小云没有，没票啊。李友仪比较有票啊。我觉得也不是这样子，因为李友仪他实际上他们有初选嘛，那李友仪可能。觉得怎么样退的嘛？那李友仪如果说干到底的话，他也是可以有初选吗？你确定？应该是有啊，应该是有啊，对啊，有。所以这个跟我们国民党真的没有关系啦，我觉得这没有关系。其实我觉得这个案子在柯文哲回来之后会不会翻案？你觉得所以柯文哲回来是什么意思？对，就是回来就是复行世事的时候，复行世事，他会不会把这个东西给他恢复？有可能就是照例所以是不是江河树讲的用18人大轿把他抬回来的意思？所以如果柯文哲回来，搞不好再翻盘，他就全部重盘啊！不是，如果再翻盘，那不是对黄国昌更打脸的意思啊？那你自己要做错事了，那我要吃下去啊！没有，我觉得明凤讲的可能性很高。对啊，因为他讲可能性很高，因为李友仪要回国民党的几率是0啦。我这样说，因为他当时是违纪参选议员嘛，而且元之刚才分析那个都没有空间的嘛，空间啦。就国民党党规来讲，他没有办法回去，因为他当时是违纪参选被撤销党籍，所以撤销党籍好像4年以上才可以再回党，所以他不可能。第二个没有空间，那为什么他没有跟就这个写的非常温柔的，他后来自己也讲了，对，他就说没有任何政党跟他接洽。为什么写的这么温柔？你知道吗？等柯文哲回来，对啊，等柯文哲回来，因为柯文哲回来，柯文哲定案说还是李友仪选好了。黄国昌敢说什么？黄国昌不敢说什么。好，那如果这样的话，我不知道，或者那现在呢，一切变成是柯文哲说了算吗？黄国昌毕竟是党主席，我也同意一个政党在发展的过程当中，刚大家讲的都是有制度的一块嘛，那你照着制度走，那政党在发展，尤其新兴政党发展的时候，有很多我权宜之计可以，但那个权宜要讲出来，让大家觉得高招妙啊，而不是出来以后大家觉得这是哪一招？也是妙哇！对啊，光绪皇帝也是皇帝啊。他是啊，李友仪的状况的确是怪了，就是说，因为你不是现在全部都在讲蓝白合吗？对啊，李友仪当年是蓝白合示范区嘛，对不对？大家找不到蔡壁如就找李友仪嘛，那时候国民党的所有立委都在蹭李友仪嘛，所以理论上来讲，你提他，第一个就是说他可以拿到一些当初可以接触到的票嘛，你当初都有一些人情嘛，再一个就是说。你蓝白合现在搞不出什么伟大的名堂嘛？那有这样一个人其实也不差，是嘛？而且那个一区当时就有这个，你还可以打着这个名号。那不管他能不能当选，就把那个打得热热闹闹的。然后那李友仪的退就表示他那个状况一定是很糟嘛。好，那个糟法就是说，他以他那个讲法就是没有不会选的啦。好，你国民党讲蓝白合就去提一个民众党刚出来的，那能看吗？不要讲说刚刚说他们自己满了。我再提一个李友仪出来，我是跟民众党对着干，去打黄国昌脸吗？对啊，所以你那个状况就是不会，而且他讲的那个状况，他虽然很多事情不愿意讲，但是那做的很决绝啦。那我也不觉得
柯文哲回来会改变。第一个我不觉得柯文哲回得来啊，第二个我觉得柯文哲回来，李友仪都已经做到这个样子了，就是说如果换柯文哲回来，就说我念不是我念大学我念博士突然就不重要了，那也很难看呐。好。那黄国昌为什么做到这个样子？我觉得第一个，当然那个吴峥讲过很多，他这个在时代力量的状况，因为他在时代力量的时候就是就有这个状况。那我觉得另外一个就是小党的悲哀啦，小党在成长过程中在分资源的时候，那个抢白就会抢得严重。好，以前新党也是这样，实力也是这样。唯一没有这样就是亲民党，因为亲民党因为那个党主席从来就没换过，好，就是一直都是宋楚瑜讲，宋楚瑜讲的算，宋楚瑜去做分配。唯一没有这样就是亲民党，因为亲民党因为那个党主席从来就没换过，好，就是一直都是宋楚瑜讲的算，宋楚瑜去做分配。那我觉得黄国昌的状况就是说，我觉得他聪明啦。好，我讲他聪明，就是说，我觉得他学政治很清楚小党格局，在小党要跨过去要发展那件事是非常非常困难的。所以这时候手上抓的有多少实力，政治实力是比较重要。所以他在实力的时候也在讲说，你们要不要提名我选总统？对，我如果选总统，我就可以带。你如果说没有选总统的条件的时候，那我就只有巩固我多少人就是多少人。好，在实力是这样，在民众党的时候也变成是这样，因为民众党不会再有人可以选总统了。好，除非就柯文哲如果无罪回来，也跟他无关了。那这些东西是他未来发展的本钱，所以在这件事情上面，我要抠的越紧越好。好，因为不然我讲白了，民众党多选一席少选一席也就这样啦。好，没差，是多选一个议员就会飞黄腾达，还是怎么样？没有嘛，你就县长看看可不可以多拿嘛。但是县长多拿之后，你到总统立委那格局还是长那个样子啊。因为台湾的选举制度对小党就是极度不友善，就是没空间啊。那你如果站在黄国昌的位置来讲，你是真的要默默把民众党经营成第二个时代力，不要讲说他个性怎么样了，就是说实际上格局长成这样。好，那你再好，你就变成一个地方性政党、都会型政党，最了不起就是这样子。所以从他个人政治的角度来讲的话，那我现在能够有抠多少本钱，那这些东西是将来谈判，不管是为了党谈判也好，为了我个人谈判也好，那个的资本在这里，不然手上没有牌嘛。猴子，你刚刚为什么讲说柯文哲回不来？我觉得因为他们都米凤说会回来。将军也觉得会回来，你为什么叫他除非判无罪，不然他怎么回来做党主席啊？那个状况，有3年的那个审判期，好不好？你说还可以打官司打很久，然后打到3审地检。那个状况，你就因为你好歹这种小党都要是一个有点理想性的政党，不管它实际上有没有，你最少表现出来要有嘛。你说有案在身就不宜，你有案在身，你怎么回来做这件事情？标准太高了，民众党的不是不一样。政党的发展的前提就是长成这样，你是小党，你就是要吸引人，就是要有道德性嘛，对不对？要有理想性嘛。那你柯文哲，除非你判到无罪，不然你要回来，你后面真的不知道怎么选了。我问你嘛，很简单嘛。好，不管他们现在，比如说他现在徐府好了，好，到了那时候，如果柯文哲回来判一个3年。你到底要找他站台，不要找他站台？当然，或许情感上面他们愿意，但实际上来讲，当然愿意站台啊，不是啊，对你的票上面来讲，没有什么帮助啦。讲句实在话，OK， 可是元准，这对你们来讲，未来的合作，刚刚讲到未来到底是跟柯文哲谈，还是跟黄国昌谈？黄国昌是党主席，但听起来大家都觉得柯文哲掌实权，你们到底要跟谁谈？人家宜兰这个地方已经直接画下到了，就是中晚会已经直接先提了。那你们接下来，我们当然是跟他们党主席谈啊。那现在黄国昌，因为上次黄国昌跟郑丽文9月份的时候有建立一个平台啊，后续有联系啊。像陈晚会一被征召，民进党马上见缝插针啊。那个吴思瑶马上就讲说什么黄国昌怎么打脸蓝白合啊，然后说陈晚会就是开第一枪啊，意思就是说，哎呀，你们蓝白合不可能成功了，你看民众党就已经这样搞了。实际上黄国昌早就料到吴思瑶会出来胡说八道了，所以他有找周玉修就打电话给国民党秘书长啊，那个主发会的那个李哲华。就摆明啊，就说一定会有人见缝插针。我先跟你讲哦，我们会征召陈晚会，但是呢，还是会依循的蓝白合的机制，到时候会共推出一组人选，所以这个并没有违反9月份在11月份的时候黄国昌跟郑丽文会面所谈的共识。那黄国昌也讲了嘛，那接下来还有别人啊，
那我可以料想到的是，也许彰化他可能就会征召那个张启凯嘛，还有新北，也许他自己也会出来了嘛。那这都没有关系，这都是既定的流程。那我们这边也会有我们的人嘛，那到时候大家就来整合。那只是我觉得以国民党来讲的话，因为民进党的动作很快啊，民众党动作也那么快，那我是觉得国民党稍微太慢一点。就是说，如果蓝白合是一个联盟一个平台的话，那人家的人比较早确定，那国民党的人也要早点确定。就像彰化来讲啊。如果张启凯很快就就位，我们现在彰化到底是谁选都还不知道。就是说本来好像谢依凤啊，谢依凤又要或不要，讲得很模糊暧昧啊。那人家开始先跑了，不见得国民党一定会赢啊。所以我反而是觉得说，国民党应该早一点出来了。我想一下，就是我觉得蓝白合这件事情，大家不要搞错，就是那东西不是党主席决定的啦。是尤其是国民党是地方在决定的啦。是我说了算，不是你说了算啦。你像高虹安那一次，对不对？林耕仁整个是地方硬要挺他说你非要提这个人，然后整个地方整个把他卖掉。你是党中央是中间有什么？新竹县也是这样啊。宜兰其实不是啊，就是你党主席没有那个能量。我讲一句话，你党主席说每个要选的时候，我先搬1亿来，对不对？那你说了算，对不对？你现在党主席来讲，要人没人，要钱没钱，要人没人，要钱没钱，要地方的力量没有地方的力量。你说我地方该听你的，怎么可能嘛？那我觉得宜兰的这个状况，议长为什么要那么早宣布？因为宜兰之前的时候，因为他们对于司法他们的有非常大的 concern， 整个地方都怕 OK， 所以之前都没有什么表态。我觉得那个表态其实是表示某一个状况是表示说，我就是不能够接受陈婉慧。OK， 好，所以才会突然表态，因为之前一直都说要选不选没有差嘛。可是现在看起来，你整个一路往下走，我刚刚讲，对于民众党对黄国昌主席来讲，任俊，除了大家讲到党务的发展已经是这个样子，其实因为以律师的角度来看的话，每一个当事人如果要是有所谓的司法案件，可能要不要传唤啊，或什么这些，我们一般都会跟当事人讲，你的神经要很大条，因为案子审理的过程也会花很长，那你会被传讯或什么。可对黄国昌来讲，一连串周刊不是一天到晚，是每个礼拜上一道菜，这个礼拜已经是李玉娟到底怎么样？然后这位私塾老师，然后接下来呢还要掌管凯斯国际，就非常忙碌这样子。可是对黄国昌来讲，他如果因为这个案子也有被告嘛，对，那王一川他们也有告这些，但是这好像对他整个两边包括党务跟这个都没有什么一些影响。可是这个案子还在一直往下走，不是吗？我先讲，你刚刚提到说，身为律师会有一些忠告，对不对？对啊。他身为一个律师，是啊，他也是有律师牌的嘛，对啊，虽然上法庭次数不多，他也有把这个忠告也有转告一个人，叫柯文哲。蓝白合那时候不是大家问说蓝白合跟谁谈，是不是柯文哲？他怎么转告柯文哲？要专心准面对他的司法问题。那柯文哲有听进去吗？没有啊。陈佩琪开始到处发文，连阿北早上吃什么，胖了几公斤，要喝什么茶，然后干了什么事。流水账都拿出来写，因为很简单，而且最近越讲越多啊，对呀，对不对？而且就从黄国昌讲完，就是他面对司法问题之后，阿北很活跃啊，陈佩琪很活跃啊，民众党内跟柯文哲站在一起都活跃起来，为什么不听黄国昌律师的说法呢？因为很简单嘛，这是生死存亡之战啊。柯文哲如果没有这些舞台，没有这些焦点，没有小草在关心他的话，柯文哲怎么再回来诉求司法破案？所以陈佩琪每次讲完，你自己看完他流水账之后的 SOP 就是万恶的民进党嘛。然后下一个就是说什么，我有更多的料要爆，但什么时候要爆不知道。每一篇都这样写，你看到这1年多来不都这样嘛？回来讲黄国昌其实我也必须讲，就是回来，虽然我是一个司法的门外汉嘛但我认为黄国昌还是有汲取这个教训，特别是在当时柯文哲的那个已经解散的竞选总部，特别为了查账的事情跑回来，然后大家开了一个记者会，慎重的告诉大家讲说，那个木可公司要解散了，然后搞到当天宣布，2天后检调下去收，说这个公司怎么会结算，而且凭什么是你一个政党人出来讲？黄国昌自始抱定了一件事情，你们讲凯斯，你们就去讲嘛。我连碰都不碰，我连碰都不碰。你们讲我怎样，我就当做你在编故事，我们就法院见。到今天为止，所谓的黄国昌的是到法院说清楚
这个他去提告的那个媒体也只有收到民事而已，民事的起诉状，刑事可能我不知道是因为时间怎样啊，因为到最后没看到嘛，现在还没看到啊，还是这样，可能大律师比较了解啊。没有，那个时间也太久了一点。好像也太久了一点啊。那如果当时告了，那就只有民事嘛，到目前为止就民事嘛。那民事那个几个地方，我那天做梦就梦到嘛，它里面写了很多，就是你没跟我合理求证啊，你媒体应该要求证啊，你就没跟我求证，大概讲的是这个嘛，那黄国昌是在民事的部分，我相信他有他的专业他本来就是这个起家的嘛那个专业我完全不敢去质疑他，他一定挑对他有利的。可是你会发现到，在这个您刚刚所特别提到的这个司法事件里面，事实上他就是抱持一个装傻的态度。我干嘛碰？我一碰进去，大家讲说你要讲清楚啊，凯斯跟你有什么关系？我就不讲嘛。所以我其实更好奇的是那个李丽娟的身份。因为现在周刊是讲说，他们有拍到疑似李丽娟这个人他也讲疑似嘛，因为都戴着口罩啊，他就这样戴个帽子，戴个帽子啊，那我还是觉得很奇怪了，就是说一个正常的公司的一个治理人如果今天你的公司被影射说你今天跟这个政治人物有不正当的金钱往来，我现在讲不正当没有恶意啦但意思是说这个政治人物他今天要组成狗仔，他说要去查弊，结果是你公司出的这个钱。那如果你今天说我欣赏这个政党，我欣赏这个政治人物，那我就走政治现金嘛，我就固定申报，我觉得那也没有问题，但他也没有。我欣赏这个政党，我欣赏这个政治人物，那我就走政治现金嘛，我就固定申报，我觉得那也没有问题，但他也没有，对不对？那你今天所得到的注资的资金这笔钱那老实讲啊，另外一个是李丽娟她不反驳就算了，那你今天你开的这个公司是正当在做生意的公司，这个公司被质疑到说，你怎么收的这个注资里面的这些钱你居然跟黄国昌在国会殿堂上面质询的个案里面有对价的关系，要么就是当事人，不嘛就是当事人的家人，那每次都会给个100万200万用注资的方式，那什么叫注资？我要就投资嘛，投资就进股权嘛，你没有股份什么都没有你要借名，我觉得也 OK 啊，你讲清楚。公司营运最怕的是什么？牵扯上不干不净的，因为公司具有法人身份嘛。你看之前有一个例子叫戴立领的，他的公司被人家影射完之后，戴立领就告啊，没什么好讲的，然后还要来上节目上喊冤。他最近我跟你讲，他最近又讲又要告因为又有那个民众党人又开始讲说，你们怎样，你怎样，你这样。我跟你讲，那又是另外一段故事OK， 就是人家正常的公司在经营下面，他担心他的公司受损嘛，商誉受损，我以后怎么做生意？所以他会要采取法律行动，这个是完全在意料之中的事情。但是黄国昌低调，李丽娟低调。连李丽娟的凯斯国际也一样都低调，好像仿佛没有关系，你们怎么讲就你们家的事情，反正我公司还是这样。那大家就很好奇啊，你的实际营运项目是怎么样，也没人知道。好，黄国昌其实真正 focus 的其实只有一个啦，他的那个小姨子高辉的那件事情嘛他太太的妹妹，他太太的妹妹嘛他其实一直在强调，就是说，你看最后来周刊不是又讲说，你那个什么云力国际说有这个已结束营业，我讲嘛。他要登记公司，他要结束公司，其实老实讲，你法律上没办法把它怎样你要去质疑说他的那个云力国际是不是有其他这个不法的资金，或者甚至是不是有连接到黄国昌，你也要有证据啊。如果没有黄国昌，大可以撇得干干净净。可是呢，现在周刊是质疑讲说，不对啊。那你李丽娟既然是作为一个公司负责人，应该是很厉害啊，不然哪一个老板都知道说要注资给你，不会注资给康仁俊，对不对？不会注资给其他人，就知道要找到李丽娟。好，可是呢，周刊也质疑说，可是李丽娟看起来不是只有单纯的公司经营者啊，她是不是还在黄国昌的这个什么亲友的小孩的私塾里面？但你看我为什么讲的这么绕口？因为他们不承认那是补习班嘛他说这是亲友的这个小孩帮忙写功课所以私塾就自己家人就自己弄，自己家人教一教。我是不知道多大的这个在这个年代里面有多大的家族有什么样的关系需要找私塾，我也不知道但周刊是有质疑说，这个李丽娟第一个是不是担任这个老师嘛第二个是说看起来大大小小，是说连这个擦手巾的那个纸都还要自己搬或干人家就喜欢搬嘛，对不对？你能把它怎样？可是问题就回来周刊其实有质疑说，你是不是还有其他的人进出这一个所谓的私塾？
有没有其他的人，就是非你亲友的小孩里面，就黄国昌的回应很可爱，他们都是正正当当在做生意，正正当当在赚钱，我也不太知道到底正当的点是什么地方啊？就我刚刚已经讲了，就为什么他会奇怪的公司老板，只要黄国昌质询过的案子，人家就会愿意给。这一点其实老实讲，黄国昌应该要回答哦，因为这个跟黄国昌有直接关系哦。那个凯斯也应该要回答啊，但大家都不讲话，都不讲话。好，黄国昌针对那个周刊拍说是不是有其他小朋友进出这个的时候，黄国昌的回应也厉害。法律应该针对这种跟拍小孩的行为，应该要采取动作。就怎么可以用这种变态的行为？他的意思是这样啊？请问有回答了疑问吗？其实我老实讲是没有的啊。但我必须讲，就是黄国昌现在的所做的策略，就完全不碰你今天所有质疑，只要跟我黄国昌有关的，只要跟公司有关，我通通不讲。但对外界，其实老实说哦，今天已经进入到司法程序是一件事，如果没有一个叫王义川的，没事跑去提告，以前政治人物被跟拍就算了，我们衰，人家给我们对，他真的跑去告完之后，牵扯出这么一大堆。但对黄国昌来讲，我觉得他现在抱持的态度很简单。柯文哲会不会回到民众党？其实柯文哲根本没有离开过，只是柯文哲要不要站上台面而已。我刚提说，从黄国昌讲完柯文哲好好面对司法问题之后，柯文哲的太太柯文哲本人不断的把讯息往前丢，就代表什么？柯文哲不再只是一个在幕后的柯文哲，他试图要去引导跟民众党的一切的时候，黄国昌这时候的做法，我反而觉得他正确的。在我还能够实质掌控的状态之下，赶快让这些东西先定案。你后面要翻盘，难道要推翻我一个党主席这个做法吗？你从这个角度，你才可以理解，说为什么黄国昌在这时候动作的这么的大，而且这么的愁惨嘛？我觉得其实民众党2任党主席，从柯文哲到黄国昌，在过程当中，像柯文哲，那个时候大家讲他肩负了很多，那时候年轻人对他有多喜欢，那个民调那个支持度。很多的年轻人，因为他讲的一些，包括你说科学理性、什么公开透明，很多这些，他们相信在蓝绿之外可以找到一个方向。黄国昌接着一路往下，所以有人说，其实民众党可以带领出一番的风潮。但可惜柯文哲，当然你说案件要等到3审定验，可是那个过程当中，包括金华城案，包括那个拿钱的那些过程，所有那些。那黄国昌现在上来，那包括水门案这些被不是水门案，那个狗仔门案被质疑的所有这些，本来应该可以是对于台湾不管年轻人、台湾的民主有很大的一番影响力的，但是对你们这些以前跟黄国昌共事过的人来讲，像林飞帆或你们来讲，会觉得这反而是可能造成了一个台湾民主很大的一个负面的影响。确实哦，因为我现在也会觉得黄国昌对台湾的民主是已经产生蛮负面影响。那还是先讲一下柯文哲，就是柯文哲虽然大家常常在归类说，柯文哲跟黄国昌都是继承2014年太阳花学运红利诞生的政治人物，可是其实对我们这个当时参与学运的人来说，其实黄国昌真的是社运圈出来的。从当时2012年的这个反红媒啦，反媒体垄断，其实当时他就开始参与嘛。那柯文哲柯文哲反而其实跟社运圈过去没有一个很直接的连接，就他不是社会运动，他不是街头运动起家，他是台湾社会传统的精英嘛，台大的医师嘛，然后后来因为这个 MG149 一些事情啊，机缘巧合他出来选市长，所以当然过去很多年前也对柯文哲寄予厚望，但是柯文哲自始至终其实他没有很明确定位他的路线是什么，他比较有点是机会主义啦，或者说我现在看怎么样可以杀出一条路，他就带着人往哪边冲。但黄国昌相比之下呢，我对黄国昌的观感就更负面了，因为黄国昌第一个事情是我们节目也讨论过很多嘛，就是很难看到，就是说一个政治人物像黄国昌这样子，就是说变化的幅度、光谱变化之广的，不然是从以前是这个反核的辩论代言人，到现在是挺核的辩论代言人。我就单纯要讲立场的变化了。那包含说以前是这个反红媒，那现在好像这个事情也不提了啊，然后这个中天说要赴台，觉得也可以谈。那然后包含以前是说这个国民党连这个当在党资格都没有，这个一定要消灭中国国民党。那现在是说我们一定要蓝白合，就说你看到这个人变化是已经超越180度了。那这个当然大家都看到了嘛。但我觉得第二点，黄国昌现在产生比较大的对民主政治危害，其实也接着俊哥刚讲的，因为我刚刚有跟大家分享我过去观察黄国昌，就是说我觉得厚志刚刚也提到，就是黄国昌这个人就太聪明，机关算尽太聪明。什么叫太聪明？就是说他算盘打得很精啊，他要
就是任何事情有正反两面嘛，对不对？你今天要吃炸鸡，你就要接受这个东西有点不健康，对，你要吃很健康生菜沙拉，它就没那么好吃。黄国昌就是任何事情我只要取那个最好的，然后坏处跟成本一概我不想承担。所以你看，包含过去他在戏子他自己立委也不连任，就他不会去，他专门打害金，所以他不想做任何有风险的事情。所以包含我们刚刚讲的是说，为什么他很多时候他自己明明他又要想要当战神，又要有那个媒体的曝光度，又要享受充分很崇拜他的感觉，可是遇事的时候他又不觉，他又把责任推出去，就他又要有领导者的光环，然后他又不想要承担领导者的责任，所以这个事情你看他弄这个狗仔门这整个事情，凯斯国际也是一样嘛，就是你请的人跟嘛，就是你太太家族出的场地、出的资源、出的人嘛，从头到尾这个主使者就是你嘛，你在装什么，对不对？你看现在大家去看，真的有人信黄国昌讲这一套吗？不认识李丽娟，李丽娟跟他家没关系啊。然后大家真的信吗？说什么哇，李丽娟是一个补习班的老师，同时还去出资成立凯斯国际，还经营民调公司，还经营民报，还经营投资林传媒，然后同时还在补习班教书，就哇，这个事业也太广吧。所以在我看来，我认为合理推断，从头到尾很明显就是黄国昌找了一个他太太家族就补习班啦，类补习班底下的员工当人头嘛，对，住的房子也用这个人头来挂。然后我搞的这个狗仔门，我搞了这个狗仔社也找这个老师来当人头，但其实背后主者都黄国昌啊，所以我会觉得，就是说这个对民主一个负面影响是，我们传统上觉得你当领导者，大家觉得说，为什么有人可以当老大？是他拳头特别大吗？其实除了拳头特别大，就是他力量声量大之外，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是，跟着 leader 的人会觉得说，跟他有好处嘛，好处不一定直接好处是说你承担责任嘛。今天要重大决定的时候，你说好跟着我走，我们走左边今天这个出事的时候，你说这个事情我来扛政治责任是我的。但黄国昌你看他相反的是，他创了很多假账号，就是我觉得变成他把台湾政治有点搞成一种僵尸政治，因为很多在前面的台前我们看到都是假的嘛，假的公司假的人头，然后假的这种黄国昌的代理人，每个人他背心上面都写黄国昌，好像他们到底有没有个人意志也不知道，所以我觉得他对这种台湾的政治影响是很负面啊，因为其实我们2014年开始，大家对于台湾政治改革期待不就是公开透明，不就是直接问责吗？你做事你负责，然后我们知道人民可以监督得起嘛。可是黄国昌搞这个，说在太阳底下没有新鲜事嘛，这就是你说以前在台湾传统的中小企业，就是公司搞一笔账做假账然后这个在以前台湾社会的话，可能就是很多人这个明明开枪是别人，然后大哥找一个小弟进去蹲。那黄国昌现在就在政治上大行其道嘛，他又要有很多的影响力，又要去找媒体，然后自己养媒体弄别人，把他的版图扩展出去，然后同时又要整笑，然后假装说我跟这些事情都没关系。那我觉得一方面是愚弄台湾社会大众的智商二来也是坦白说，我觉得民众党在这样的一种经营的路线下，其实我是看衰了。明后，对于黄国昌跟柯文哲来讲的话，好。蓝白合有一个非常重要一个基础，就是要拉下赖清德，拉下民进党，这个是蓝白合非常重要的一块嘛，能够把所有的支持者全部都凝聚起来。可是现在看起来，尤其柯文哲的那个案子，然后一路上那个什么司法迫害或者什么，因为12月11呢，你说言辞辩论，然后接下来宣判这个，当然对他会有很大影响。可是刚刚任俊一开始就讲，因为陈佩琪最近的发文，前一波来讲的话非常非常多，而且他们最近有很多的发文。像一直不断讲说什么，如果54路能够减掉，你54路去搜看赖清德，然后讲说那个赖清德是不是有很多案底，然后讲说呢他是不是有什么房子登记在别人家的名下，他讲那为什么他们讲是你们家有登记在别人名下，还是怎么样？为什么要拿这个来比？就是很多这一类发言，但是你可以确定一件事，柯文哲跟赖清德是不共戴天之仇的感觉。是啊，我也不晓得为什么我最近上节目都轮到我讲陈佩琪。你的主秀来了，主秀来了。我就好好把握。我没有办法理解这个女人为什么，因为她昨天讲的是说她吃多少胖几斤，对啊。然后今天又开始讲说，然后呢什么缤纷54路，你去查一下赖清德的家，搞不好说更什么精彩怎么样？然后今天又有类似的，什么办公室被搜索之后
租客说什么付了1.5的房租以后就不付租金了，然后呢就怎么样，然后开始又说他先生被关1年，然后大家这个什么54路搜索以后什么的律法是没有什么怎样了，你看我就被影响了。你看他讲话就没办法，内容我就没办法，然后又开始讲说什么先生被收到女星的清凉照啦、屋门的夹啦，什么东西，我是不在意的啊，这是重点，我不在意的，我不在意应该是说我很在意啊，只要不是收到正宫不在，而是小三在家就好了。至于赖清德家可以搜到什么，进去搜一下不就知道了吗？他案底不少耶，搞不好也有清凉照、屋门照以前。我觉得这女人是有点，她需要去咨询她的同事，她到底怎么样了？因为我觉得就是说我觉得这个譬如说这个屋门夹，这个是就是说真的在这个柯文哲案里面被媒体报道真的有这个夹，当然是不是有那样的意思不知道，那可能就是他们当时有一个悠游卡的这个东西，可能上面有印这个东西而已。可是媒体嘛，媒体就会把这个事情弄成一个有的，但凡任何政治人物跟或者是政治人物的亲属，没有人这样子讲话的啦，不会讲说用现在其实大家根本没有人在谈什么清凉照什么，而且这些他以前都讲过。对啊，对，然后没有人在谈，你又出面把他拉出来，然后人家也没有说这个你们柯文哲有小三或是有什么正宫的啊，你自己又开始讲说我什么拍到正宫不在，然后小三在家，这都是电视剧看太多啦。我觉得我知道了，而且他可能追剧追得太疯狂太投入了，所以才会这样子。那否则我作为一个媒体人，我是没有办法讲。这个想说这个人是在干什么？因为你讲这些对你本身的形象有没有好处？这个人是在干什么？因为你讲这些对你本身的形象有没有好处？根本没什么好处啊！就人家只是觉得说你是还有一个什么。是一个怨妇什么东西的，然后在家里面讲一些543的，你突然就是说，你去搜缤纷54路去搜赖清德家，还有搞不好赖清德也有什么清凉照，我不晓得你为什么会恨赖清德恨到入骨了，然后把事情都往赖清德身上面套。因为他把那个柯文哲被羁押了1年。全部都认为说就是赖清德指使，他们的一路诉求不都是这样，司法迫害啦，都有这些。对，但是你就讲他司法迫害，我们还可以理解你的思路是什么。可是你说你去搜赖清德家里面，搞不好也有清凉照什么的，你这次我们就想不通了，我们就很难想象。你男生比较懂啦，我是不懂得这个女生到底是发生什么事情。但是我只是觉得说，如果你柯文哲要付出，其实他在正黄会第2天就马上宣布要付出，所以他付出的动机是很强的。可是然后又秀了很多的照片，理发的照片，42万人点，这就一下就把它冲比下去了嘛。所以，然后陆陆续续的什么拍什么两个太阳在一起，然后这个黄国昌走了，他回来这样。那黄国昌，你看他就趁机自己还在位的时候，12月中旬之前把自己的事情都安排好，这种种迹象都显示说柯文哲的确要付出了。那付出你叫你太太写这种东西呢，是一点好处都没有，好不好？你也许应该帮李友仪。不过李友仪就直接骂了黄国昌嘛，然后要么就是你写一些比较社会上面比较关心的事情啊，这比较，而且你是医师的专业，然后你就像一个一样这么刮噪，然后讲那些有的没有，然后凭空想象一些莫名其妙的景象，所以我就觉得说这样的付出的这个前奏曲到底好不好？大家可以公平嘛？我觉得我是没有办法理解啊。现在言之，不管怎么讲，对于蓝白来讲，我刚刚讲那2个很大的主轴，拉下赖清德，拉下民进党，只要这个主轴在，就能够把你们的蓝白的支持者能够团结在一起。这个主轴当然很重要啊，因为我们觉得他做的不好嘛。那现在光靠国民党或光靠民众党的力量，实在是很难做到政党轮替啦。所以
当然是希望给台湾一个机会了哈，就是蓝白。所以柯文哲或陈佩琪写那些对你们来说，那没有什么好你可以理解，你可以理解吗？我没有看的，不好意思。对，我刚刚不是念给你听吗？但我倒是有看到，就是柯文哲有他的那个法庭的，他12月开始延迟辩论，对，然后他要申请直播嘛，对，然后2、3月宣判嘛。那他是在延迟辩论的时候就申请直播。坦白说，如果真的能够直播的话，我觉得应该蛮多人想看。对，我们应该蛮多人想看。为什么？因为这个案情大家讨论很多嘛，然后包括就是在侦办过程当中，就有周刊不断的写这个内容。那当然大家会很想看看说，到底是谁讲比较有道理。我觉得这个直播应该蛮多人想看。而且现在这个案子，我觉得是呈现大家意见很分歧的状况。比如说，有人就认为柯文哲已经有罪啊，有的人就认为说柯文哲现在没有一刀毙命的证据啊，特别是金华城案。那所谓的有1500万，检察官一直说是在某实地，但是查不到金流，那到底有还是没有？我觉得大家会很想看那个直播来下一个自己的判断跟心证。那但是很可惜，就是法院就拒绝了啊。法院是说这个影片可以公开播送，但是不是直播。那公开播送要等到宣告的5日内，所以应该就是要到明年的3月，大概最慢3月大家才看得到那个影片。可是像民众党就会觉得说，没有直播就差很多啦，因为没有直播会让大家就是降低对这个事情的关注。如果你开直播，那个一定很多人在看，可是你如果等到2、3个月以后才上网看，那看的人一定比较少嘛。而且更何况就是他虽然没有办法直播，可是有媒体可以去听啊或什么，就会有一些报道出来，那就很容易大家又会根据自己的意识形态或立场啊，去针对这个案情去带风向。就失去大家可以自己看全程判断的一个机会。那就反过来回过头来又来讲，那柯文哲为什么那么坚持，就是一定要直播，对不对？那可见嘛，就是他就是很想利用这个机会让他看清楚，他到底是不是被司法迫害。为什么他包括陈佩琪讲的嘛？为什么他们认为说无缘故被关了1年多嘛？明明就是没有证据情况之下，无罪情况之下，那这到底是不是一个正式案件？所以他非常坚持直播啦，但是。就是很可惜啊，就没有。那接下来呢？对于国人来讲的话，2026、2028意识形态的问题会不会在这2场选战？当然，2028是不用讨论啦，因为总统大选势必一定会讨论到这些。但是2026会不会提早发酵？那国民党主席郑丽文，然后当选以后，包括最近出现的一连串从河阴路，然后民众党，那你说许春英，然后接下来另外一个陆配就是钱立吧。那所有这些相关的一些发言，是不是希望共产党来台湾有执政的机会？类似这些对于整个台湾在未来选战里面，会不会两岸之间的问题跟意识形态会在中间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如果这样来看的话，来或者郑丽文他除了那个过程当中，你说一直从11月1号到现在，他要接智库，对不对？他要接智库，然后包括他们的你说像那个革实院，他也是当院长。所有这些未来，然后讲说要重启国共对谈，国共对谈这一块就不讲，就跟好像国共论坛明年是20周年，他们要重启国共对谈，这些在国内未来政坛里面，它会有什么样一些影响？我先解释一下，国民党的党主席接智库董事长，这是惯例好，所以这个没有什么特别。对，他要接革实院那个是特别的，因为那个从蒋中正以后就没有老蒋之外就没有人了。那他一直很强调他要抓论述这一块，但他今天这一场我觉得比较特别的是，他这场本来的卖点是他找了陈冲跟那个李鸿源做副董事长，但问题今天交接人家2个都没去。好，那而且国民党智库是执行长制。好，就是重要的是那个执行长，不是董事长，因为董事长都是党主席兼任，一直都是执行长。那今天柯志恩要交接的时候，他正副执行长都没找到，所以没有人可以交接，所以这一场就有点做的没有那么好看。我今天假设陈冲跟李鸿源来，又是另外一回事，但看起来是没那么好看。但我觉得他今天他还有另外一个人士是找了连胜武做 KMT Studio， 那这个人士就真的很怪，你知道，因为连胜武从来跟政坛没有什么直接的关系。你现在把连胜文请走了，换一个连胜武进来，你是要表示我对连家的看起来是要表示对连家的重视，因为 KMT Studio 是葛如君搞的，葛如君是科技立委，所以他搞的是一个青年网络平台。那你找连胜武来做这件事情，看起来就
没有那么贴切。OK， 当然那个东西有点为了葛如君量身定做，后来的人都不好接，但是没有，就是，所以他这个人是又让你觉得，就是郑丽文的问题是说，他来的东西，所有东西都太喜欢去做两岸，而且看起来都他现在主轴就是两岸啊，对，就太喜欢去做两岸，然后你看那个副主席4个里面，有2个跟两岸相关的，然后呢？你现在又搞一个跟连家相关，就是他一直想要去做这一块，但我就觉得说这件事情对于国民党，就是国民党长期以来就是从2016输了，应该讲14太阳花之后输了以来，就不太碰两岸论述，那个不太健康。但是他这么积极的去碰那件事情，也是一件怪的事情，就是你不能够一天到晚都在搞这个玩意儿，而且就是说从选举的角度来讲，两岸这件事情对国民党讲是长期不讨好。2015的马习会那国民党输得一塌糊涂。韩国瑜进中联办，就最后自己被罢免，然后去年大罢免也跟那个傅昆萁去有关系，跟去北京有关系。如果说你真的马习会的话，他如果真的马习会对正习会真的要成的话，国民党所有选举人都会跳起来，因为就没有一次有好的结果嘛。你说像夏立言也去啊，但夏立言去，但第一个他不太去北京，然后夏立言去大概都很低调。那问题他上来之后，2个副主席去，其实蛮高调的。所以他如果说这个事情他跟选举会，虽然说9合1选举地方选举跟国家认同这件事情的关联比较低，但很显然的，民进党现在的状况还是要打国家认同。所以你在这个地方如果一直做，就是你如果说在一定程度上只说不做，国民党多数人可能就在跟洪秀柱的时候当做我没听见。但是如果你做的太多的话，党内那个冲突，那个一定会发生，而且会变得非常非常严重，因为国民党2026的选情没有他们想象中那么好了。不要以为大罢免赢了，所以选情就很好。你现在说阿扁讲说可以有到10席，不见得会成真，但是国民党的确有好几个县市会有问题，所以你说你现在不断的在一天到晚顾两岸不顾选举，我觉得党内会受不了。可是现在看起来的话，任俊，郑运一点都没有避这个啊。是啊，他不是到南部去的时候直接讲，因为在柯志恩旁边，他还直接讲说那个因为是人家民进党像邱莹他们讲说，票投柯志恩就是投郑丽文。郑丽文站在他旁边也直接说，对，票投柯志恩就是投我郑丽文。当然他后面有再加一个，就是投给和平啊，投给什么什么。但你问柯志恩的时候，柯志恩就是说，票投柯志恩就是支持中华民国。他当然一定要用这样的方式，但显然意思就是，你看，包括像萧志成他们，整个告诉你未来就是这样，和平跟引战之争。2026更不要讲2028了，连2026都是就战争和平之争，主轴就这样打啦。其实我必须讲就是我觉得曾丽文是吃进自己党员的豆腐。就他前面讲说支持柯志恩就支持拼经济，支持柯志恩就是支持和平，这个柯志恩都不会反驳。你突然啪啦来一句支持柯志恩就支持曾丽文，那你叫柯志恩怎么办？他曾经是经历过韩国瑜美牌小腿事件的人他现在的应对比之前好多了，他转成我就支持中华民国。但曾丽文3个字他讲不出口啊。曾丽文其实很聪明，而且他很清楚的知道他要做什么事，所以以前过往遇到这种争议，你看通常党主席或政治人物遇到被人家质疑，大家就退缩，稍微走回一点点。你看那时候曾丽文当选完之后，国民党是不是就讲说，他会微幅调整啊，他会稍微拉回中间一点点？看起来没有啊，曾丽文我干嘛调整？他走出去嘛。你们今天大家讲说谁会跟我切割，那没关系，我主动站到他旁边去。我不知道下一次曾丽文再出现的时候，会不会连扛棒都做好，然后自己就做好。你们讲说跟我切割，是我党中央直接帮你挂扛棒，难道你要叫我撤下来吗？这就是曾丽文的个性，长期跟他接触，或是对他一定很了解，他不是那种会躲的人嘛。当时最显著的例子张显耀嘛，张显耀那时候被人家讲说你是不是涉入到共谍案，曾丽文那时候在媒体上面显耀你加油，那一幕很多人也对曾丽文有批评啊，就觉得说他不怕这个嘛所以你刚刚提到说郑丽文现在搞这个智库或什么，老实讲啊，重点不在郑丽文做什么事啦。你要搞对接，你说政策调整，那民众党有在跟你搞这个吗？民众党哪个智库跟你对接？那个谢立功这2天被民众党修饰一下子啊，被民众开骂
说你在蹭李友仪啊，说你们这种在边缘人士啊，你们在蹭什么蹭？民众党的文宣系统是直接开骂谢立功啊，他还是自雇的副执行长难道你要用政策会吗？所以我就讲，就是说郑丽文现在在做的事情叫做尽人事。我想尽办法营塑一个，我什么都做了，我什么都讲了，我什么都要了，但是要干嘛？要听习命，不是听天命啊。郑丽文做两岸这件事情，不就是期待一个，就是我跟习近平可以会面嘛？所以刚刚主持人才会一直强调，就是说你政协会能不能成？但现在不是郑丽文你做了什么事情，我就能够会面了，是习近平愿不愿意说好啊？那你来嘛。所以我刚刚讲啊，郑丽文做的叫尽人事，但是听习命嘛。但问题是对国民党来讲，国民党真的那么乐观期待郑丽文去吗？光一件事情嘛，郑丽文你什么时间点去跟习近平见面？明年马上要选举啦。明年马上要选举，你觉得县市首长会期待或很乐观的看待说，哇，郑丽文现在去见习近平哦，大家期待两岸和平哦，郑丽文跨出了勇敢的第一步哦？不会啦。因为接着而来的一定会是你为什么这时候要去见面？过去有多少政治人物在投入选举之前，上一个叫宋楚瑜嘛，那时候要不要去93阅兵，我们也不避讳讲啊。那时候就是因为本来是宋楚瑜最早是接到邀请，但是后来因为他要选总统，他是不能去嘛，他不能去到最后就秦金生、金公去嘛，到最后弄成什么样子？国民党内这些要参选政治人物，对于明年的，因为今年看起来12月不太可能嘛。1月份开始，你说郑丽文要去，大家卡一个选举。我知道国民党的县市首长想选的人，没有人期待在这个阶段，你郑丽文跑去政协会啦。我知道国民党的县市首长想选的人，没有人期待在这个阶段，你郑丽文跑去政协会啦。那你说过了这个阶段呢？马上遇总统大选，对，你要去吗？按照郑丽文被赵少康扣上的那个帽子，是中国多么希望让你郑丽文去主导国民党的这个说法，赵少康到目前为止没有改口哦，他没有针对当时的那个质疑跟批判，然后去改口说哦没有啦，这个没事了，我们继续团结，没有啊。那我就再问嘛，那你郑丽文希望政协会？请问，如果明年县市首长认为不适宜，那你接下来进入总统大选，难道你的立法委员跟你的这个总统参选人会觉得说好啊，你赶快去见面，不要让大家觉得说好吧，我们是在促进两岸和平，还是让大家后面会有一个质疑说，你会不会去接受指示？因为那个帽子不是外人帮你扣上了，是国民党内的人扣到郑丽文的头上嘛。但将军从一系列的你说从何应路以来，那最近有好几个我先强调一下，大家不要因为有几个不管是何应路啦、许春英啦，或是像潜力的一些的发言，把所有的路配全部都去用这样的一个角度去看，对，那这是要完全分开的。可是你最近有没有觉得像我们刚刚讲从何应路这样到潜力这些发言越来越辛辣，然后越来越直接，是也完全不避讳。那何应路是更直接到他觉得根本他就点名说是郑丽文诱导他搞成这样。所有这些有人的引诱是在讲说，为什么最近这一波感觉上发言的特别直接了？为什么？当然，这一定是中国的鼓励了。中国的鼓励，还有中国内部的那个氛围，已经造成了。我们以前有退伍的老长官回到中国大陆去，大概20几年前，他回去，他说我是民国，我们民国还在。对方都小声跟他讲，我们知道。20年前，就好像觉得每次我们在做军事计划的时候都有这个中国大陆民心向我，我们都会写这一段。现在民心不向我，现在中国大陆的民心已经被中国共产党框住，或是被洗脑洗成大中国，中华民族是伟大的民族，我们要在全世界站得住脚，已经变成这样了。跟我们当年20几年前第一次或是老兵刚刚大陆探亲的时候完全不一样，没有民心向我，所以他们到了台湾来的这些陆配，就像有一个才来4个月嘛，拿了1万块那个什么旗，我也不知道，就不要1万块就能收买他。对，那个不能，我就说那个不能怪他，他才来4个月，可是这些你说潜力啊这些人，他这么久了还不认同这边，这表示什么？那边有直接的指令。告诉你，你必须完成什么事，10年都不能改变这个意见。
像那个什么若愚什么，我觉得现在4个月嘛，他可能10年后、20年后，我相信他会改变，因为人都是喜欢自由民主的生活，不喜欢被框限。那么其实还有一个更大的指标，是馆长，馆长，我记得多年前我还是国民党的时候，我跟馆长吵架，为什么吵架？他说我们国军是这个装备太烂，体能太差，他要代表这个人民或是陆战队的前辈帮我们训练国军，让国军可以打共匪，把共匪打得到天边海角。我当时说，谁说国军烂啊？我说国军我是刚退伍1年。我说你这样讲我没办法接受。我说你凭什么训练国军？后来我们吵了一架，最后我们是和解了。他说没有，你我都是为台湾而战，为中华民国而战，所以我们是误会。那时候我觉得这好人啊，这是个好人啊。那你看什么样的理由让馆长从一个为中华民国而战、为台湾人民而战，甚至他曾经说他是台独的人，整个反水变了，变成什么？台湾的安全是要看中国的脸色，台湾的和平要中国点头才有和平，这已经完全跟我当时认识的不一样了。所以最近馆长不是出来讲了黄国昌吗？讲了柯文哲吗？讲了国民党的立法委员吗？你们这些人当时大罢免的时候，我帮你多少？你怎么连找都没有找我？柯文哲当时你最痛苦的时候，是谁在北院前面跟你这个熬夜支持你？现在我出来，你连理都没有理我。黄国昌，你这个时候去日本干什么？搞得我里外不是人。他的里跟外是谁？我们是外，他的里是中国人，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所以我讲。慢慢已经知道，中国对我们的网红需要好处的，需要利益的，或是到了台湾来这些陆配，他需要中国利益的人，或者或许说他压迫了他们的家属，压迫他们做一个政治定位，就是他们的定位没有台湾派，没有蓝白派，是北京派，这才是最可怕的。所以有人是为了理念跟朋友吵架，有人是为了人民。跟这个亲兄弟这个吵架，但是呢，你为了中国市场而切割，顺便切割到台湾安全，我觉得这就是中国统战慢慢深入台湾的网红，深入台湾的这些本来是良善的陆配，后来被他们这么一做，变得不良善了，这是最可怕的后果。两位政党包括袁之跟吴峥，各自最近针对两岸的问题的一些发言，来袁之。赖清德总直接讲到包括1.2兆，然后就被暂缓提案嘛，然后包括讲到说，老共就是希望用香港的模式，是港人治港，希望用爱国者治台，也就是只有老共眼中的爱国者才能够治台，然后再讲说，我们台湾内部是不是有人就是会要屈从这个样子？针对这个你有什么看法？来，吴峥，那国民党直接回的话是讲说，赖清德总统是在害台，是在把整个台湾带上战争的边缘。来，袁峥。那赖总统会这样讲，我也不意外啦，因为他选举的时候都是用抹红的这一招啦。那他是要套用说香港1国2制，爱国者治港，然后就是扣国民党红帽子嘛，就是说国民党也是主张1国2制的，到时候也可以什么来治理台湾。国民党什么时候主张过1国2制啊？从来没有过，好不好？那赖总统他是把习近平什么9·2共识什么台湾方案。他自己把它等同为1国2制，可是1国2制跟9·2共识，他们根本就是不同层次的东西。9·2共识是什么？9·2共识是两岸如果可以交流的一个基础，一个共识基础。1国2制是中国大陆希望以后统一的一个制度。这两个不同层次的东西，到底要怎么样划等号？我是不太懂，为什么他要一直这样洗这件事情？洗这个事情的目的就是说，国民党主张9·2共识就等于主张1国2制，其实他就是想要去扣这个红帽子，可是实际上根本不是同一件事情。我们讲的9·2共识只是两岸这个求同存异，然后先把这个比较争议的部分先抛开，然后大家就是比如谈经济，然后谈什么其他东西，然后以这个商机取代军机，然后可以用交流的方式降低敌意。我们讲的是这件事情嘛。两岸这个求同存异，然后先把这个比较争议的部分先抛开，然后大家就是比如谈经济，然后谈什么其他东西，然后以这个商机取代军机，然后可以用交流的方式降低敌意。我们讲的是这件事情嘛。那
1兆2500亿这个军购预算，哦，这个连讨论都不能讨论哦。他现在就是哇啪，去跟美国媒体宣布说，我们要做这个事情了，然后呢，马上案子就要送进来了，就立刻就这么快就要执行了。现在社会对于里面的细节完全都不了解啊。我们现在是程序委员会暂缓列案，不是说不要让它过啊。那为什么要暂缓列案？是因为这件事情是到现在为止，我相信很多国人对这个细节都完全不清楚，是不是应该那么大一笔钱，而且编到8年，难道不应该讲得更清楚一点吗？然后那现在赖总统还有民进党他们也有一点点的跟我们有共识，就是说他愿意来做国情报告，但是国情报告是什么形式？这个部分大家要先讨论嘛。他如果只是来演讲完就走了，其实他开直播就好嘛。当然，以我们的角度，我们会希望跟他有一些问答嘛。一定要一问一答吗？我觉得一问一答或怎么样，当然是最好是一问一答嘛。但我们一开始提出一问一答，那他也可以提出他想要的方式，大家来讨论嘛。而且我也不觉得说这有什么不可以，因为民进党一直讲说，这样子会什么违反宪政惯例或者什么，也没有啊。之前李登辉也有问答啊，还有就是宪法也没有说不可以啊。我们那个时候国会改革法案的时候是有说即问即答是有被宣布违宪。那是大法官认为说，你不可以把它写在立法院职权行使的法里面，变成总统的义务。总统没有义务一定要接受这样的一个即问即答的方式，但宪法也没有说不可以，只要总统愿意就好。就像总统他跑去跟那个青年座谈，青年也都是问他问题，他也都是一问一答啊。那只有青年也可以回答，他只有国会议员不能发问，这也是蛮奇怪。他愿意就可以，他如果觉得说这个东西知识极大，1兆2500多亿，那我愿意。没问题的，我辩不倒的，因为我觉得为台湾好，你们都好好来问，也 OK 啊。那1兆2500多亿，这个不是小钱，因为这个钱编进来之后，大家算过嘛，等于是明年的总支出哦，就既有的国防预算加上特别预算，如果摊体算进来的话，100块钱，台湾100块钱的支出，大概40几块钱在国防预算，你当然会有排挤作用嘛。所以这个我觉得好好讨论。就这个是务实的事情，我觉得总统也不要动不动扣红帽子，因为扣红帽子就变成人身攻击，大家就是没有善意了。来，吴哲，我来回应几点，就是先讲这个国防预算的事情。我觉得立法院的委员在野党要行使监督权，要问你这个1.25兆8年，然后1年1560亿要怎么用，要买哪些东西。那现在美国还没交装给我们的 F16V 啊，现在进度怎么样？等等等等，我觉得大家要监督都合理。所以总统其实也已经表态了嘛，到立法院愿意接受这个来做国情报告，甚至你说委员要提问啊，提问完总统来补充啊，统问统答这样子，甚至统问统答也可以不止一轮嘛，可以有第一轮、第2轮嘛，对不对？这个总统都是愿意的。那唯一就是其实原之刚才讲嘛，因为就是说现在在野党如果要求即问即答，这个去年大法官已经审过了，现在法庭就说这个违宪。那我觉得原之刚刚这个辩护也是很谬论啊，很取巧了。最好，那为什么大法官要禁止呢？就因为这个形式就是违宪的嘛，就是不符合宪法的精神，不符合我们宪政制度。因为我们宪政制度，行政院对立法院负责，不是总统直接对立法院负责嘛？其实就是这个样子嘛。那你想说，可是对这个大法官说，立委不能要求你一定要这样做，可是如果你自己愿意就没问题，不然就好像说。你不能抢我的钱，但我自己愿意把钱奉上给你，那就没问题。是啊，这怎么会讲这种话呢？对不对？不是就摆明强盗逻辑吗？那就已经大法官就跟你讲了，这样做不好，你还要去凹？我觉得不需要这样子了。所以其实因为这个我们也没有不愿意的。其实这个因为立法院要邀请总统来国情报告，所以这个就你说统问统答、形式等等，就党团协商处理就好了。那讲回来9·2共识这个事情，这个其实。原之刚刚解释国民党立场嘛，但我想再确认一遍嘛，就是国民党是支持9·2共识嘛，对不对？对，没有错嘛。这个今天其实我看今天国民党的党发言人现在是牛煦庭委员，他也有跟叶元之讲差不多的东西，那就是这个牛煦庭讲的话就是说啊，你赖清德讲说啊，觉得这个因为习近平讲了9·2共识、1国2制台湾方案，你就把9·2共识跟1国2制划等号，错了。牛煦庭又说。明明我国民党主张的就是一中各表中华民国的9·2共识啊，那你为什么不支持我国民党的9·2共识？你就要认习近平的9·2共识呢？那我一听我就觉得很奇怪，就是说连国民党的发言人都这样讲，那不就你官方承认9·2共识有好几个版本吗？那好几个版本不就没有共识吗？那没有共识哪里来的9·2共识呢？不是你国民党自己也承认习近平讲的东西跟你讲的东西是2个不同的东西嘛？那不同的东西怎么会有共识呢？这第一个。那第二个事情也很奇怪啊，就是你看，这就
不是就好像 A、B 约一样嘛？就是我们看之前说蔡亚高把他跟了10几年助理开除啊，原来发现助理给他签的约啊，跟外面厂商签的约其实2套哦，这个根本就中间动很多手脚。那9个公司不就这么回事吗？我就已经看到习近平在中国对岸那边讲说，嘿，台湾只要签了这个东西，就同意台湾是中国我们的一部分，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领土。然后你还要逼我，还说没问题啊，这个签了啊 ，OK， 我们主权还是中华民国。我就看习近平在对面讲说，这个东西就是台湾承认是中国一部分了，你还一直要逼我签，这不是很奇怪吗？对不对？那讲回来。这个我就觉得大家就是说，包含郑丽文现在的动态了，我就觉得大家还是要看一下，说现在国际这个包含中国的动态，因为现在最新的进度嘛，就是我看今天又有很多这个网军跟小粉红也来我这边洗，就是说日中不是最近弄很热吗？好，那现在高市早苗最新讲说，在这个参议员的时候说，日方在1972年日中联合声明中，对于中国表达台湾是中国领土这件事情。理解与尊重。要看一下，说现在国际这个包含中国的动态，因为现在最新的进度嘛，就是我看今天又有很多这个网军跟小粉红也来我这边洗，就是说日中不是最近弄很热吗？好。那现在高市早苗最新讲说，在这个参议员的时候说，日方在1972年日中联合声明中，对于中国表达台湾是中国领土这件事情，理解与尊重啊。高市早苗再讲一遍，那很多小粉红就来我这边洗版，就说你看吧，青鸟崩溃啦，高市早苗认输啦，日本认怂啦，你们还在台日友好，哈哈笑死。不是这个就要跟观众朋友们解释了。其实我们现在都觉得政治人物讲话越直接越白话越好，但其实有时候外交辞令是一个怎么把话讲得好听的艺术。你看人家 LINE 传给你，如果你已读不回，觉得没有礼貌，你讲一个月，人家觉得你以为你皇帝是不是什么口气？你说人家觉得太冷漠啊。你如果说 acknowledge， 对方开始觉得我被尊重了。你讲理解与尊重，很多人觉得舒服了，他有没有好给我重视？那其实意思是一样的。理解与尊重就是英文的 acknowledge， 就是就是我听到了，就我知道了。所以这就是日本，我就说我们从国际上看，就中国为什么要一直施压日本这个事情？因为他现在想要逼国际上承认台湾是中国的国内事务，不是美日所主张的是一个区域关系，没有国际插手的空间。所以这个事情为什么赖清德总统要去提这个9·2共识、1国2制的危险？就是如果你自己台湾都发出承认中国这种论调，中国现在最想要的就是你承认。台湾是中国的国内事务。我记得好久之前，郑丽文刚当选党主席，我就在本节目，我不知道我各位有没有印象，我就一直觉得说，大家都觉得郑丽文，可能到现在很多人还觉得他某个时间会转弯基于选举的压力，基于国民党地方反弹。但是我是一直到现在都认为，郑丽文他的路线很清晰啊，他就是要在台湾帮中国去散布红的声音，是散布统的立场，去散布中国认定的两岸状态。那你看最近他所有发言，包含他说要去中国见习近平，要国共和解要继续讲两岸事情，他就是坚定踏实的在这个道路上走啊。所以以民进党或者是说赖清德总统的立场而言，我们当然觉得这个时候我们千万不能掉入中国设下陷阱，不能自己去承认台湾是中国的国内问题。要不要很简单回应刚刚最后那一段？吴峥直接讲说，郑丽文主席的立场就是要帮中国在台湾散布红色，所有这些。我觉得完全没有啊，这就是抹红啦。那我自己觉得，因为刚刚有谈到说到底会不会正习会我是觉得不会，我觉得不会，因为之前那个萧旭晨就是副主席他不是抛出一个什么1国2区的概念嘛，后来连就是国民党里面的一些亲国民党媒体人都有骂他了。然后后来我有看萧旭晨出来讲，他就说按照宪法，我们的宪法就是中华民国，然后有自由地区跟大陆地区，他讲的是宪法的东西。那他觉得国民党就是尊重中华民国宪法的一个政党，就是要一直讲这个事情，而且要趁早讲，不要等到选举快到才讲，因为选举快到才讲的话，就很容易被民进党就是赶快借机抹红，大家也讲不清楚。所以我觉得越接近选举，正习会机会越不大。来，敏凤，最后1分钟，请问一下，郑丽文主席从当选一直到现在，发言内容相关的一些这些立场，算是有人在形容说，算不算是急统的立场？可是，在台湾市场，在选举，在各方面走一个急统的市场，会有利吗？当然不利啊，所以大家都不晓得他在为什么啊。因为你现在这个最近有一个民调，有接近50%的人，46.9%的人认为郑丽文是急统。那
台湾的民意最多还是维持现状的那一块，甚至于这个毒的东西有稍微增长，然后你主张统一的大概也只有10%以下。这是政大选也是这样做出来各个民调，如果你问统独立场，大部分都是这样走向。可是唯独郑丽文人家都认为你接近50%的人认为你是极统，那你这未来在选举市场你要怎么选？所以我觉得就是说，为什么柯志恩会怕成这样子？他马上转弯说：“对我支持中华民国，因为大家都已经那个郑丽文一上来的所有的行为，都已经认为大家都被认为他是所谓的中共的代言人嘛，在台湾，不是吗？我是中国人，然后你去拜吴石，比拜蒋介石更早。然后呢，你吴石你还没有道歉哦，然后你还是说你没有看到那个邀请函有吴石哦。”那你现在好啊，你去做这个行为之后，这个你明明就拜了50人，你也没有什么任何的悔意啊。所以说这整个弄下来的话，大家会觉得说，整个国民党在这次的选举里面，要么你就先内讧，要么你就在2026等的败选。这样你这样怎么走下去？我觉得就是说，本来9合1这种地方选举是不会扯到两岸的，可是因为你郑丽文的东西实在太凸显了，我觉得很多人心里面都有一个小秘密，譬如说马英九也有小秘密啊，可能李登辉也有小秘密，可能赖清德也有小秘密。可是问题在这种公开的场合或是公开的行动上面，通常都是保持一个中立的立场，因为我就要面对选举，而且选举即将到来，所以不会有人这么夸张。但是郑丽文毫不收敛嘛，到现在为止也没有看他会转弯或是怎么样啊，他现在还去趁柯志恩就把全党都拖下去了，南部高雄他还这样子讲柯志恩以后叫他不用来了啦，那我的选情越来越糟嘞。现在看起来的话，未来会不会提早在2026？那两岸之间的一些问题或是意识形态就已经会在这个地方发酵。未来呢，包括国民党蓝白合之间跟民党未来会怎么样对垒，我们大家拭目以待。非常谢谢现场所有来宾，也非常谢谢观众您的收看，学员们那边我们明天见，拜拜。